近年来连日大雨，让民族路与信义街交叉口的排水沟积水严重，甚至还一度淹进路边店家，引起当地居民的不满。议员陈汉丽表示，今年将先劝导民众自行移除水沟盖上的建物，以及提醒建商留心施工品质。明年则会扩大解决此一问题，希望大家为了安全多加配合。民族路呢，在双号这边哈，就是中华电信后面这边呢，到 Seven 这边，每逢下雨的时候呢，下午会有这个积水，有时候甚至积到这个中间的这个骑楼来哈。那我们希望说赶快来解决这个问题。那问题的原因呢，是出在于就是说，民众呢，就是因为骑楼跟道路连接的部分呢，会来做施设的这个连接的部分，而有时候水泥会掉到这个水沟里面去，而造成长期以来的这个淤积的问题。民族路是中心新村往南投市区的重要道路之一，但是每年雨季都会严重积水，让市区民众及用路人都担心不已。这边的水沟呢，它相对比较小，那可能在整个中间里面，当初可能有几户住户可能自己有盖房子的时候，大概有在处理上可能有跟原先的设计有一点变化，所以说现在雨一下大的时候这边就会积水。那我们这次也查到说，积水的水沟里面呢有很大块的这个混凝土那我们这次也会把整个水沟打开把这个混凝土把它处理掉。那希望说呢，今年就不要有这样子的问题。如果这个问题持续的存在的话呢，明年呢，我们在双号的这边呢，我们水沟呢将会来给它做一个扩大的这个处理方式呢，来解决这个长期积水的问题。呼吁相关单位对排水设施应定期检查，清除垃圾及淤泥，避免排水道阻塞，免得大雨来不及宣泄。也要重视民众及用路人的权益，保障市民生命财产安全，做好相关检定工作，避免憾事发生。民意新闻庄伯君南投采访报道。